Pois não.没见识，没去过你们那边。你们那边我知道有炒饼，小叔叔跟我说过。这两天好像吃抓虾的季节，一会儿赶到我再买点海鱼回来，酱点海鱼吃。现在是吃海虾。这时候皮皮虾挺肥，有环儿。每年这时候皮皮虾都有环儿，韭菜鸡蛋炒那个脆饼是道菜，我们这边没有。炒饼还是今年听小叔说的，我特意去吃了一下，感觉还行。点海鲜，我没吃过。没吃过。这些东西都没吃过，就吃过春饼、糖饼、油盐饼、葱花饼、发面饼、苞米饼，别的没吃过，没有。就像你说那个，我们这边就整理都没有卖的。对呀，烤饼、烙饼，别的没吃过。到时候你五一来，你给我做点，你尝尝。那个饼你得搁当地买，就像你说的那个饼的原料，估计我们这边也没有卖的。就你做什么罩饼了、烩饼那个原料，估计我们这边都没有。就是十面饼呗。当了可欢，不定能不能来上。哎，你赶紧五一来，我活都干完了，等你来再干活，心都得着忙火燎的。4月中旬，我就让大超把地种了。等玩的时候就稳当一玩，等您走了再玩。我的妈，就五一肯定得下雨，等您走了雨完事儿了，地干了吗？种啥？种地。五一去了，统一下地干活，都让他来，都干，多少给他们留点地，后援给他留出来，让茬给他刨了。大饼切丝儿，大饼切丝儿切条。哎呀，还得体验一下种苞米呢。到时候没事得让我照一下，你看一下我种的苞米长多大了。到时候让谁给踩死了，还得骂我，还得挨骂呢。你没想到，你拉倒吧，不在哥，别找事儿了，跟他找骂了。那苞米搁外边的话，让谁家